辛勤培育，二十载硕果累累，黄梅新蕊正绽放，花开梨园扑鼻香。安徽省黄梅戏剧院小梅花团成立20周年专场演出正在播出。接下来为您送上的这个节目是新世纪以来安徽省黄梅戏剧院新创排的经典剧目的经典唱段连唱，分别是电视剧《家》选段《你忘了》，电视剧《二月》选段《走出茫然》，舞台剧《啼笑姻缘》选段《你似凤凰》，我是山鸡，以及舞台剧《风尘女画家》选段《海滩蝶》。你死。
欣赏由何云和袁伟为我们带来黄梅戏《小乔出嫁》选段《过江》。金边小戏《六尺巷》片段，往事如烟，却历历在目。
今天在这样一个特殊的日子里，我们也有幸有请到了几位兄弟剧种的艺术家和领军人物。接下来有请到的是两位淮剧名家，他们是中国戏剧梅花奖、上海白玉兰奖获得者陈诚和陈明矿两位老师，他们将用淮剧演唱表达心中对小梅花诚挚的祝福。十指间摸出谁一片灵灯，爹与明灯龙后半夜，白富的娘叫杨恩，越思越想心操管，别把失寻存家人，进门里叫声做事女姑娘哪里来了？魂听宝剑魂声，从房坐椅深深定，辛苦人民的修养心多心，年多所有生多喜事多天门，今日回列功成就，大街小巷议论纷纷，娘子啊，说什么远水挂黄榜，为国挑选栋梁城，为父闻听不相信，亲自到城门去看榜文，不吝是听子挂黄榜，挑选天下读书人，三篇文章人中举，七篇锦绣读透明，见我十街天窗口，昨天晚上进跳龙门，那是愁上有发分，也不负我这有心人，人人取得功名就，广中有种虎门庭，因此我越是越想越高兴，回家立刻把事寻告诉是寻欧娘我也欢喜，不见我不君别分，相互才何时问，在六军参差子，谁是回
千金碰烟酒等，相约花戏楼，稍后精彩继续。相约花戏楼，精彩内容马上开始。二十载辛勤培育，二十载硕果累累。黄梅新蕊正绽放，花开梨园扑鼻香。安徽省黄梅戏剧院小梅花团成立二十周年专场演出正在播出。优秀的艺术作品需要一代又一代人的传承，从而能够使它长演不衰，长演长新，甚至能够成为舞台上的新的艺术经典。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有请徐雷阳、程小军和袁伟为我们带来黄梅戏雷雨选场雷雨前。风儿，我要感激你，是你让我走出了黑暗阴影，是你复活我死去的心。我要把你的美好纯净注入我悲切的灵魂，获取生命的青春。停！哦，给你活宝。啊中
说明天我要到上海去，到上海去。父亲在上海开有一家钱庄，我想去经营钱庄。平，可你昨晚说你呀。我说，我要娶你。平，我现在还不是时候，等我到上海干出一番事业，让父亲高兴，然后再回来接你，我们一块生活。老爷一回来呀，总是对太太发脾气，你是怕他吗？不，有些事我也是说不清楚啊。那你到底怕什么呢？我怕的事情还不在老爷那里。那在哪里？在哪里呀？没有什么可怕的，没有什么可怕的。你对我说实话好吗？你让我说什么好呢？我要你说明白，我现在是你的人了。可有些事我也是实在说不明白呀。平，我要看到你的心。我
你现在就带我走吧。一定，我一定会回来接你。哦，凤儿，今天晚上11点在你家给我留好场门，到时候我们再好好商量。也好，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要告诉你。哦，什么事？爸，大少爷，罗贵给你请安了。好，你不必对我太客气。老爷吩咐，让大少爷去关心关心太太的病。怎么？就现在？就现在。也好。凤儿，今天晚上，晚上你的袖子，再见。